收看11节的感动时刻，今天带您小旅行，要带您到访的是花莲林田山林业博物馆。在1960年代，很多客家人来到这里伐木，全盛时期一个小小的山城居住了2000多人。在这里的一景一物，今天透过镜头，我们要带您好好的来逛逛。林田山是个独立的小山城。1960年伐木全盛的年代，包含客家人、汉人跟原住民，总共2000多人在这里落脚。现在伐木文化走入历史，但留下的日式屋舍却见证曾经的繁华。这是我们免费的那个交通车，以前是免费的交通车，包括一些学生的通勤的这样子的一个那个需求，那个量都蛮大的，一天大概有8个班次。当地居民说起了这段历史，仿佛昨日。而13.9公顷面积有过一段风光岁月，所以当时还有小上海的美名。所以这边是有自己的小学、自己的员工的幼稚园，包括像我们现在在的中山堂，这过去的电影院。那这样子的一个过程里面当中，在一个生活机能里面来讲，在40年代、50年代算是一个非常方便、非常富裕的地方。那这是我们早期山上的一个生活的用品、生活的器皿啊，像这些火炉啊，这都是蛮有意义的这些。挥别盛极一时的林田山，现在只剩古早风情，但细细品味，每个物品都诉说着旧时代的故事。包括这个很有名的这个什么洗衣板，都是用台湾我们这最有最珍贵的那个块木来做的这样。这里处处可见前人留下来的足迹，虽然人事已非，不过林田山之美依旧保存了下来。这很大哎、对对。你说原本是2户，2户的，就保留原本日式的建筑，日式格局，重新开放的块木屋舍是以前的厂长馆。怀旧的时光廊道，一景一物都能让游客感受昔日活生生的历史。还没有全部都看过，可是有进去过的地方都觉得很舒服。曾经担任要角的铁道，现在功成身退，但一样延续着历史跟记忆。呼吸分多金，感受悠闲氛围。现在的林田山宁静清幽，就像与世隔绝的世外桃源。一刀一斧，客家先民汗水灌溉小上海的昨夜繁华。后山林里依旧隐隐闪耀，沿着铁道捕捉回眸一笑的风情万种，永恒感动时刻。